开头那种。对啊，明明是4画。哦，那个 test 006那个问题是，对，因为我在给你们 test data 之前，那个时候是作业 deadline 还没有到，然后我就先拿大家先交的东西上来，然后有什么问题我再临时发公告请大家修改，所以那个算是没有改到，因为我程式写的蛮弹性的，我没有检查出那个有错误，所以如果 test 006跑不过的话，有些人有来问我，我就跟他们讲说就先不理他，然后因为其他人我看也没什么问题，所以我想说应该是还好。因为那个其实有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他给的号码不是手机号码，所以他只有9码，好像是高雄的嘛，对，高雄的阿嬷家，他是谁的我就不讲了，对。然后反正 test 0就没关系，对，还有其他问题。之前好像有一位同学跟我讲关于 Lab 1，今天就是之前的 Lab 就是都可以投的这样，就是 Lab 1好像就是不是有那个 duration 吗？那就是有没有人去调那个 duration？ 你会发现你会听到很奇怪的声音之类的东西，大家都直接跑了。是不是原本设定那个 cosine 波是2秒？2秒，对。对，因为就是有同学是跟我说，好像如果把2秒调成其他长度的话，好像会听到什么杂音之类的，有点忘记，因为2个礼拜前。对啊。我是。好，那不然那位同学再私底下跟我讲一下好了，因为我也觉得有点奇怪。对，那好。我先讲一下，就是原本预定说第2次的code要帮大家跑一个结果出来，但是那个有点不太幸运的就是有几个问题啦，就是有些人的输入跟输出不符合格式，但后来我看了一下，我觉得是我们那个东西没有写得够详尽，然后再来就是你们知道 MATLAB 有打分号跟没打分号的差别在哪里吗？对，这就对了。所以有些人没有打分号，所以我跑下那个几十笔资料下去，我电脑就开始发烫。然后有些人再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是比较程式设计的面的，就是说像 MATLAB 这种互动式语言啊，它的特点就是很好用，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它非常的慢。所以基本上我们去写它的时候，我们都不会把它当成 C 来写，也就是说，我们会尽量避免回圈。所以基本上像是这个东西，我先讲一下这个东西，这个矩阵的生法，如果说是用 C 的话，基本上就是用2层 for 回圈去生。但是事实上，如果说是要从那个 MATLAB 上面来看的话，你第一个想的方法应该是说，怎么样能够用矩阵运算去把这个东西生出来。好，先看最后一眼哦，看好了，我要修我的口。好，看好了哈，那个这是，等一下。好，我升 DFT 的 code 就只有这2行。那它的差别，它的东西就是说我把它一个这叫什么？值得叫行向量，我把行向量乘上列向量。如果说你行向量乘上列向量，它就会变成，假如说是 m 乘上 n 的话，就会变成 m 乘 n 的矩阵。然后那个每个 element 就是它每个 element 各自相乘，所以我们现在要看，我们要先生出原本的一个矩阵的话，我们就是它其实就是0到 n 减1，然后0到 n 减1，然后每个 element 独自相乘。所以我第一个我就是先生出它们的那个指数次方的矩阵，然后再来就是取 exponential， 其实就是这样。那如果说用这个，如果说用 for 回圈写的话，它基本上会慢个几百倍吧，因为它这个矩阵运算在 MATLAB 上面，你能够尽量的能用它的方程就用它的方程，因为它的方程都是用 C 加速过的。那如果你要达到一样快的话，除非你是直接去写 C， 不然你这边用 for 回圈绝对会很慢。那原因就是因为第2次作业其实蛮多人是把它当成 C 在写，所以其实光跑就跑不完，然后还有一些很多的杂七杂八的错误。
然后再来第二件事情就是说，也有人发现了，就是它这个计算时间其实是不准确的，因为它把你去生那个 DFT 矩阵的时间也算进去了。如果说你是用第一个的话，用第一个，它就连同这边生的时间也算进去。那但是无论怎样，就是就算你把那个 tick 放到这边来，它其实也会比 FFT 还要再慢一点，因为现在的 data 量其实很少，所以它两个之间的速度其实是看不太出来的，但是基本上它会很明显的掉下来。好，这是 Lab 2的东西。所以请大家就是以后注意一下，就是如果说有要交扣上来的话，记得要打分好，然后要少用 for 回圈，就是这样。然后那个什么，还有第二个东西就是大家对于 function 的有些人对于 map 好像应该是不太熟的，就是关于写那个 function 的部分啊，稍微提一下。它的语法是这样，就是 function 这边，然后这个是 function 名称，然后里面是 input argument， 然后这是 output argument。那你要怎么 return 呢？你 return 的方法就是直接 assign 它。有些人基本上因为我上次讲的很简洁，我说简简洁洁就好了，所以大家就真的把这个 script 全部给我复制贴上去，所以它的那个 I/O 完全没接起来，然后再加上他又花了一大堆时间在画图跟杂七杂八的啦，反正就是苹果电脑也挡不住，所以先这边做一点提醒，好，然后我们继续。然后其实上一次要大家讨论的东西，其实这边都没什么，就是基本上就是把图画出来看一看。然后第5题他说，如果说今天你今天想要知道一个讯号，但是那个讯号它不是稳定的按键给你，你要怎么分辨它嘞？这就是我们的 Lab 3，我们要画 spectrogram。好。年代有点久远了。总而言之，就是这次我们要做的东西就是我们要实验一下，我们要实做 spectrogram。那有鉴于 Lab 2的一些惨剧，所以我决定把一些我把一些需要你们写的code减少，然后放的比较多的是去理解那个使用上，因为毕竟这门课虽然说是真的在学讯号处理，但是其实希望大家能够学的还是它的里面的概念，而不是太多的程式语言熟悉还有实作上面的问题。那第2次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我们把它想象成是一个你在走马看花，然后看每一个讯号去对它做FFT， 然后把它的图画出来。那我们这次的东西就是做这个。那除了做这个以外，我们还会去体验一下，就是刚刚所讲的，为什么我们需要 window function， 我们需要有各式各样的，而不是普通的一个 rectangular window 就好了。它会有一些频谱，叫spectral smearing， 怎么翻译？像踩到狗屎一样散开。好，然后这里我们在实验里面，我们要你们实验3种 window， 一个就是普通 rectangular window， 然后 heavy window 跟 hand window。那基本上第一种一定看得出来，它会比后面那2种的那个频谱散开的还要来得严重。那对，这是3种 window。那其实主要就是要实做 spectrogram。好，然后给你们看一下你们的那个 start code。没有，我看我那个方式。这是我给你们的 code。在这里，那这里的话就是刚好也是顺便给一些Map 比较不熟的人看一下，说一般我们在写 Map 它的 function 的语法会是怎样。那稍微带你们走过一遍啦，就是说我们要从里面要先知道，这里是完全发了，就是如果你们在Map 的 console 上面问说，就是打 help spectrogram 的话，它也会要你输入这4个变数。那第一个就是它的那个 time domain signal。然后第2个是它的 window function， 那 window function 的长度就会决定它的那个它要切几个 frame。
那个什么 n overlap 指的是说它的 window 跟 window 之间它的重叠的那个点的数字。那NFT 则是你每一个切下来的讯号，你要做几个点的 FFT。然后这里只是预设值，所以这不用理它。那一开始就是我要去把它的就是简单讲，我现在要做的就是我现在知道 window function， 那我就知道 window 的长度，那我有讯号，我也知道讯号的长度。那我又知道它的重叠要几个，那我就是要把它切成几个 frame， 然后每个 frame 的讯号生出来。所以其实我一直到底下，你们可以回去仔细看一下，它一直到底下这边，它会把所有的讯号，把每一个直排都是每一个 frame 的讯号，然后还好，我看一下啊，糟糕，我开到我有答案的了，好，当做没有，好，那个这中间就是你们要写的code2行。原因就是说，我把每个讯号切起来，然后希望你们可以看一下，说我到底是怎么把那个讯号切起来。你们也可以自己实做看看。因为我怕就是如果你们真的花太多时间在写那个的话，因为其实在切那个 frame 上面，用 for 回圈，用2、3层 for 回圈写，其实不是很容易的事情啊。如果花太多 debug 时间在做那个什么讯号切割的 debug 的话，我就觉得没有意义。所以基本上就是让你们体验一下说，这个 special 我们到底要怎么实做。那我给你们档案，其中一个是这个，然后第二个是这个其实就是可以从里面去选说，我要用预设的function，还是用我们自己写的function。那1的话就是直接用special term， 如果是0的话就是用我们写的function。那 window type 这边就是输入，那有3种，就是 rectangular window， 然后 hung window 跟 hemming window。那接下来下面的东西你们都可以不太需要理它。这个 D 指的是每一个讯号的 duration， 单位是秒。然后 overlap 指的是它 overlap 的比率，意思就是说它 window 跟 window 之间的 overlap 的比率是原本 window 长度的0.8，对。然后这底下的东西你们也可以去看一下。那其实就是把频谱画出来。那我跑一次。对哦。不会，这个不会死，这不会死。对。这不会死，这不会死，放心。因为我现在是用它预设的方式。跑在这边了。对，先给你们听一下那个我给你们的档案。8个音，然后是一首曲子的前奏。好，那个瑞瑞拉手收喇叭，收喇叭啦。那个你们然后画出来的 spectral 可能会长，对吧？这里，好，有点难看，不过其实你们可以看得到说它这边有一个这边这样，然后下面，然后上面，所以它就是这个是低高低高低低，然后高低高低，虽然看不太出来啊。然后原因是什么？因为我刚刚是用 rectangular window， 那我现在换一个 window。如果换好，在这里，它有没有清晰许多？有哦，你只点一个头吧。有啦。那个就是从这边你们可以看得到。那这次的实验其实比较少实作的部分，比较多的地方是你们去思考一下，像是去思考一下它究竟为什么会有频谱散开的问题。那其实提示就是说，你如果把2个讯号做相乘，它在 frequency domain 上面可能会是 convolution 的效果。那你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说它们之间到底是有什么关联？为什么它会让原本的频谱散开来？好，请讲。刚刚图就是你那个量子，黑的是大还是白的大？白的是大。白的大。然后由低到高，横轴是时间，然后由低到高是低频到高频。它那个你的频宽有取到就是上面这个几个倍数，还是说刚好就是一个零
段欸。我看一下。我想说它那个是自己重复的频谱还是它？我记得我有把它往下切，就是因为这个 sample frequency 是8000，所以它这边看到的东西就是从0到4000。哦 ，OK。对。好，还有其他问题吗？你说的频谱散开是除了对低频那个，还有其他的白色？不止你们如果回想刚刚的那个频谱的话，你们看到它，如果说你从纵轴来看的话，它就不会像这样这么黑白相间，它刚刚是比较散开的。我可以再跑一次。这是刚刚跑的图，对。跟刚刚比起来就会黑白比较不相间，对。好。所以这次的作业比较，这次的 lab 比较多是你们自己去思考这个现象，然后并且写一个类似 readme 的东西，不用真的交上一个报告，就写个那个 txt 档，然后把那个这边的问题复制，然后把你的答案真的很简单的写下来就好了。所以这次不会有太正，我看一下，上面。好，我看。这里面要回答的题目就是说，你们去观察一下，就是我刚刚讲的，我刚刚有些设定的参数，比方说 overlap， 那我 overlap 设定的是80%，那它这边有说有其他的不同的 overlap 之间会怎么样？然后它的 duration 其实就是你的 window 长度，那 window 越长，你的 frame 就会越少，那越少，然后 window 越长有什么好处？那它的 frame 越少会造成什么问题？所以其实 window 的点数跟你的 frame 的数，它这其实是一个取舍。那个什么，从这边可以看得到说它会有一些解析度上面的问题。所以如果说你是要你在频谱上面的分析的解析度要到一定的量的时候，你可能就得挑好你的 duration 跟你的 overlap， 对。所以其实就是观察第4题跟第5题，它是观察不同的参数。然后这里是比较深度的问题，就是如果我们今天我们 frame 的数字要很多，那我们 window 的长度可能就要比较小。那我们要怎么？如果你想要在 Y 轴，也就是频谱的频率轴上面，你想要让它的解析度增加，意思就是说你要把点变多啦。那你有几种方法？那你要把点变多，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你 window 加长，但是还有其他的方法。对，那个什么可以讲说它跟 FFT 的参数有关系啊，你们可以自己回去想想看，然后去想说它们之间，就是你那些参数调之后会有什么问题？对，然后第二个是说。第二个其实就是我们讲不同 window 下它看起来会有什么不同的差异，就是我刚刚一直在强调，就是说为什么它会有这个频谱被散开来的现象，对，稍微去想一下。好，这就是本次的 lab。coding loading 比较少，比较多的是你们自己的自我学习。你们还想再听一次那个问法吗？好，它是电吉他的声音。然后我特地挑比较高频的啦，因为它才能够在屏幕上面看得比较开。其实就这样，对。好，还有什么问题吗？